因为我做秘书的，所以我一直想要做一件代志。什么代志？抢银行。抢银行？你要抢银行？这敢他挑战家己？老板，你怎？记得出来，就抢劫！哦，足反常的差足济的。哦。哎呀，喂，小等一下，你还未入味哦？都在咧练习啦。练习哦，你在外口喊遐大声。对。入味。莫出力啦！你们是要进步，你是要抢银行一入味啊？抢银行啊！人足济，我会紧张啦。莫紧张啦，你就甲抢就对啊。安尼哦。系啊。莫抽号码啦！你去抢劫，你创啥抽号码啊？无啦，你较有礼貌啊。什么礼貌？你抢银行，你插伊礼貌哦。安尼啦。安那？上简单的啊。上简单。抢银啊。银啊。银啊。弟弟啊，真好样的哦，穿个拍哩，钱摕出来。无啦，我无钱，妈妈无我钱，我巴肚枵。哥哥，你有钱无啦？来，这1000块你。好，谢谢哥哥，1000块无够啦。安尼，给2包，我无啊，我无啊。去吃饭吼，弟弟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唔对啦，你们是要抢劫，你要颠倒我钱哦。我真正是1减2裤，蒙啊减4裤呢。唔是安尼讲啊，是无迄个卡生卖食这下药啦。多谢大家，阮是好笑。